大家都说蓝宝没有伙伴，给他买了一个小伙伴，叫他小七啊，叫小七啊。好，蓝宝每天都喊小七，而且蓝宝特别喜欢绿色的小鸟，他就喜欢小七。好了，叫小七啊，小七，以后他就跟你玩了啊，打架有人帮你了啊，有帮手了，知道吧？嗯，叫小七啊，你喜欢小七是不是？以后你就叫小小七了啊啊，小七，小七，蓝宝特别喜欢小七这个名字。嗯，叫小七，叫他叫小七，嗯，叫小七，叫蓝宝，不叫了。好了，我们的小小七吃饱了奶，你们看看这个胖小子吃了好多奶，以后蓝宝终于有伴了，打架终于有帮手了。